这种方法是会有短期的效果，但是想要长期治本，政府还是必须要积极推动都市更新，以量制价来稳定房市。都会区房价不断飙涨，引发民怨。为了抑制高房价，现在政府打算针对豪宅和投资客限缩房屋贷款。不过有民众认为可能效果有限。反正有钱人他还是会有办法继续买他想要买的房子。没有用哎，那个他们会想尽办法逃漏洞啊。一样的意思啊，你买不起的人还是那些啊。受到银行低利率及海外资金回流影响，不少民众把购屋当成投资理财工具。根据房仲业者统计，去年第四季台北市房价指数比前年同期上涨20%，年度涨幅创20年来新高。而台北市平均房价也从前年的每坪35.7万，到去年涨到44万。两岸其实长期的这个应该说开放之后，它的一个长期利多，那对于房地产的增值它会有正面的贡献嘛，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呢，就是说大家也会往这个精华地区的一个土地也好，或者是不动产也好，去做一些布局，去做一些投资。有学者认为，短期政府可以用升息或紧缩房贷等措施来平抑房价，但长期要治本，还是得从市场供需面来解决问题。尤其台湾已迈入高龄化社会，少子化现象势必牵动未来不动产市场的结构，因此建议政府应该积极推动都市更新，以量制价来稳定房市。把这些老旧房舍的能够赶快推到市场来的时候，那我想供给的量如果适当的够多了，有助于房价上的一种稳定。学者建议政府应该找出造成高房价的原因有哪些，并且对症下药。如果市场出现不合理房价，就应该用税制或是货币政策等公权力介入调节，这样才能真正解决问题。记者赖淑敏、徐启峰台北报道。